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 MingPixels 最新的一期视频，我是瑞。那好久不见了啊，我刚刚结束了在这个国内的将近一个多月的一个旅途啊、然后回到我在 Calvin 的家。那这次回国呢，主要就是陪陪家人，带他们出去旅游，所以就是没有能够来得及的及时更新视频。那在这里呢，先跟大家道一个歉。那这次回国呢，除了陪家人之外呢，我还做了一些跟摄影有关的事情。那其中有一件呢，就是我们第一次打印了我们的自己的摄影作品集。那这期节目呢，就跟大家聊一聊打印摄影作品集的这个事儿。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次打印的三个摄影作品集。那在讲这个具体印刷之前呢，就是先聊一聊，就是为什么我们想到会要把这个照片打印出来，就是做成这么一个集子呢？我们从2017年开始就是认真的学习这个摄影知识，然后2018年的3月份左右，就是开始在家里搭设这个摄影棚，开始拍这个影棚人像拍摄，那到现在就是2019年的10月呢，总共就是差不多2年半的时间吧。那我们开始学习这个影棚人像摄影呢，也就是1年半左右的这个时间。那在这段时间内呢，我们其实拍了很多的这个照片，然后我们就想，那是不是应该就是把这些作品来整理整理，做成这么一个集子，也是给自己算作是一个总结吧。那由于就是我们在这个照片上拍的其实挺多的，这个题材很多，数量也很多，那整理起来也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工作量的。然后我们就决定就是先找那些就是题材单一比较好整理的这些照片。那我们印的第一个册子呢，就是这个我们影棚拍的这些模特人像啊，这印了一个集子。然后另外两个集子就是我们今年1月份的时候呢，去古巴我们拍摄的一些个人的一个作品集。那在讲具体的这个印刷之前呢，那先跟大家看一下这个成品，那希望大家能够喜欢。
好，那我们现在就来聊一聊这个照片打印的这件事儿。那首先要声明的就是，我们在这个照片打印上的这个专业知识呢，几乎为零，我们一点也不专业。但是呢，我们就想简单高效的先印出点东西，让自己看一看，再说。然后下一步呢，我们就计划去学习这个专业的这个打印知识。那这是我做这个视频的一个目的吧，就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即使我们现在不懂这个照片打印技术，但是市面上存在很多这种消费级的这些产品呢，也是能够帮助我们迅速简单的来制作一个自己的这个影集的。那我们先打印出来看一看，先获得那么一些成就感，然后去看一看打印出的照片跟我们自己在屏幕上看到的照片有什么样的这个区别，然后呢以后可以决定是不是就是再去打印更多的照片或者学习更专业的一个知识。好，那我们这次打印呢是在国内打印，那为什么选择回国打印呢？那原因就主要就是两点了。第一就是价格太便宜了，那国内打印这个照片的价格大概就是国外的一半甚至还要更低左右。这个比不了，因为国内的这个人多，规模经济的这个优点简直就是太大了。那第二呢，就是国内的这些产品呢，就是你可选择的这种样式啊，这种设计啊等等还是挺多的，所以这就是我们为什么回国去打印。那我们这次回国打印呢，选的是国内一家叫做米墨印品的这么一家服务。那之前在他们家就是印过一些家庭的一些照片小相册，那感觉还是不错，然后就决定这次呢就继续使用他们家。那在这里声明一下，就是这个视频完全没有就是得到任何这个相关厂商的一个赞助，这个就完全就是我们自己去做的一个事情。虽然像我这个级别 UP 主不大可能被恰饭，但是还是要讲一讲，万一将来要是火了呢，对不对？ OK， 那我们这次选择的这个他们的这个印刷的产品呢，是叫做对表写真集的这个系列这个产品。那这个对表写真集有什么好处呢？它主要就是两点。第一就是它这个打印出来这个册子，它能够完全的180度的摊平放在这个桌面上。那一般的这个一般的这个相册呢，印出来的就是像书一样，你不能那样完全打开。那它这个是能够180度的摊平的，这样看起来会非常的好，这是第一个优点。那第二个优点呢，就是它的这个纸呢会比一般的这个打印的纸要厚上很多。那这个时候呢，你翻起来会很容易，基本上一个指头你就能够把它这个翻过去，然后摸起来它的这个质感也是挺棒的。那它这个米墨的这个对表写真集总共其实有两个版本，一个叫做精装版，一个叫做 Pro 版。那它这两个的这个主要的区别就在于它的纸张的厚度。精装版呢，相对于这个 Pro 版来说，它的厚度要稍微的薄一些。这个 Pro 版的这个纸张要比精装版要厚，大概就是精装版的这个厚度的两倍左右。那这都是相对来说的，即使是这个精装版，它的这个纸张的厚度也是比那个普通的这个印刷的纸呢要厚上很多的。那这个精装版的这个比较薄的这个纸呢，更适合哪些呢？就是那些你照片比较多的那个影集，比如说我们那个就拍摄的这个影棚的这个模特人像，我们拍摄了很多，那我们就选的是这种。那它比较厚的那个 Pro 版呢，就适合那种就是你照片数量比较小的这种比较精致的这种这个影集。那我们在这个古巴拍的一些个人的作品呢，就选了这种 Pro 版。那我们模特人像的这个精装版呢，我们选择总共印的是48页，它所谓的48页其实就是24张就是纸了，对吧？然后你每一页上其实可以印很多种照片，那他说这个48页就是说它这个纸张有24张，这样的一个概念。那48页呢，就是价格是184块，然后呢它的这个我们选择这个尺寸是这种竖版的，大小大概就是 A4 的那样的一个大小。然后我们这个个人的古巴的这个影集呢，这个 Pro 版呢，我们选的是那种方块的那种纸张。我们有一本是印了这个10页，价格是88块，然后另外一本是印了12页，
是价格是96块这个样子。那这两种相册呢，就是除了你选择好这个纸张的大小之后呢，它还有另外两个选项。那一个就是印刷工艺，有这个四色印刷和六色印刷，我们选择都是这个六色印刷。然后呢，下一步就是它的这个纸张的选择。那个这个纸张我们是一点也不懂，就看了一下它的一个介绍，我们选择都是这个滑面艺术纸。然后你这个产品你选择好之后呢，下一步就是你要去它的这个编辑器里去编辑，你选一个你想要的这个模板，然后把你的这个照片上传上去，然后呢，你根据这个每一个页的这个样式呢，去选择你自己喜欢的这种排版就可以了。那我这里有一个小建议，就是在你上传照片之前呢，尽量能够自己在 Photoshop 上来进行一个压缩。那因为它这个虽然说米墨的这个编辑器就是非常的这个傻瓜智能，它会自己去帮你做一些调整，做一些压缩，但是我建议还是自己先压一下，因为毕竟 Photoshop 这个压缩呢，应该说还是是非常好的，应该是比这个打印机自己的这个压缩要好一些。那你压缩的时候，你可以去参考这个每个页面上这个像素值来进行一个压缩。那我的这个我的设定就是压缩时候选择的这个就叫像素密度是300 ppi。然后呢，我就设定了每一张照片它这个高度呢不少于2500像素，这就可以了，就能够满足它所有的这个页面对这个就我选的这个产品的所有的页面对这个照片的尺寸的这个要求。那我们先来说一下这个印刷出来这个效果。那效果呢，整体上来说我还是挺满意的，因为这是一个消费级的一个印刷啊，而且我们也不是多专业，也不懂，所以呢，从这个角度来看，整体来说还是挺好的。首先呢，它的这个纸张装帧的这个效这个感觉质量还是挺不错的，然后呢，说一下这个色彩还原，这个色彩还原呢，应该说是相对准确吧，是一个可接受的一个范围。因为这个它所有的东西都是这个傻瓜式的嘛，它并没有给你太多的这个相关的参数可以去参考，比如说它这个打印机的一些这个profile 啊，或者说它的这个纸张的一些特点等等，就其实你完全就是傻瓜的，对吧？就你自己设置好上传之后，人家给你打印出来，所以你不能对这一点这个色彩还原上呢，就是苛求太多。那我自己设置的呢，就印出来的就是我发现色彩还原上呢存在主要就是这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有些照片，少数的照片呢就是有点偏粉偏红，就有点偏暖那种感觉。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有一些特别细节的这种明暗的这个过渡呢，它没有打印出来，出现有那种像色带一样的这个东西。不过还是那句话，你不能苛求太多，这个更多的可能是我们这个自己设置的这个照片的这个问题，不是它的这个打印服务本身的一个缺陷。那后来我发现它这个米墨好像还有这个就是专业版本，就是能够跟这个影楼啊摄影师合作的这种印刷，那种是好像挺专业的，它可以先给你打样啊，然后去看一看是不是这个色彩还原的准确啊，然后就反复几次可以这样去弄。那对我们这种普通的消费者来说，那些就是从成本上时间上啊和精力上完全就是 overkill， 就不是我们所现在需要的这么一个 level。那对了，那为了使这个相册呢就是更有我们个人的这个特色呢，我们回国还专门刻了一个章，然后呢把这个章印到这个相册上，那个感觉还是就是挺高大上的一种感觉。 OK， 好，那这就是本期节目跟大家聊的这个关于打印摄影集的这么一件事儿。虽然我相信就是绝大多数人就可能跟我们一样，刚接触摄影没多久，那对于这个照片的这个打印呢，并不是了解太多，但是我觉得这并不能成为就是阻止我们去打印照片的一个理由。因为市面上存在太多的这种消费级，就是很容易很快的就能够制作出影集的这些服务和工具，那我觉得应该去尝试去做一做。那第一呢，就是给自己的一个作品的一个总结吧，因为你拿到手上印出来的时候那种感觉跟你在电脑上看是完全不同的，尤其你把这个东西印成一个册子展示给别人或者给自己看的时候，那种成就感还是非常的大的。然后呢，第二就是你印完之后你能够去看一看，哦，这个印刷出来这个东西跟我电脑上看的到底有什么样的区别，然后呢你去下一步呢就可以去
专门去学习一些这些印刷的知识。那我呢已经是准备好，就是在下一步继续学这个专业的这个打印知识。等我就是学好之后，我会在这里跟大家分享。那这里顺便提一句，就是我学摄影的这个主要途径呢，就是通过网络课。那我主要通过就是 YouTube 以及一些网络课的平台。那其中有一个网络课平台呢，就是叫做 Lynda.com。那应该说，我刚开始的这个绝大多数的这些摄影知识呢，都是从这个网站上学来的。最早我还是那个付费的会员，一年大概就是240-250美金左右。后来我发现我们城市这个图书馆提供这个免费的登录账号，就用那个图书卡就可以去登录。那我就把那个付费账号给取消了。那这个网站我还是强烈推荐给大家的。那在海外的小伙伴呢，就是如果你英文 OK，你可以去参考一下这个网站，那以后呢，我会去专门去就是讲一讲我这个学习摄影的具体的一些课程啊，以及这个网络平台的这些途径等等。好，那这就是本期的一个视频，那希望能够喜欢我们的节目。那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呢，就一定要去订阅、点赞、转发，一键三连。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